唐朝的时候，人们取暖的方法就是坐在一堆围成一圈的火炉中，这样的方式很任性，当然也会很暖和。古代有钱人的消费就挺奢侈，他们的焚香不仅暖和，还好闻。据说还有西凉国进贡的瑞炭，烧起来只有亮光，没有明火，1尺多长的瑞炭可以烧10天，是非常高级并且稀罕的东西了。至于普通的百姓，大概只能烧些寻常百姓常见的炭了。清朝的时候，紫禁城里的皇宫贵族们烧的都是无烟炭。八字解读人生，风水改变命运。大家好，居士从业风水26年，很多人通过我的调节都获得了巨大成功。针对八字测算、风水布局、命理分析、事业财运、手相面相、感情婚姻，有独到专研见解。如果你的财运不佳，情感不顺，诸事烦心，原主可添加本居士微信266-8213511帮你调节化解。记住微信266-82135。取暖，这就叫做忌为。人肉就是屏风，人体是有热量的，围成一圈，自然温度也会高些。再说这些年轻宫女又是年轻靓丽，看着也会热血沸腾的，当然也就不会冷。传说成吉思汗的取暖方式就没有这么浪漫了，他身边围着的都是7尺大汉，这些汉子体型彪悍，散发出的热量可想而知。看了古代的取暖方式，再看看现代人的取暖方式，不由得感叹科技的进步给人们带来的便利。如果各种取暖工具层出不穷，暖炉、热水袋、空调，还有可以放在口袋里的暖手宝，只是一个小小的东西，却可以让你的手不再受冻，减少冬天的冻疮烦恼。除此之外，还有不少质地轻薄、保暖性非常好的衣服，不用穿成熊一样，就可以去室外运动或者工作。